这里简直就是天堂，走到哪里都有猫。Hello， 大家早上好呀，我是栀子，现在是早上6点钟，我们准备出门去吃北京的传统早餐，走啦！我们到鼓楼啦，我们去姚记炒肝。这个是豆汁儿，让人闻风丧胆的豆汁儿，然后这个是豆汁儿的绝配焦圈儿，然后我们还点了他们家的包子，我看刚才有人点了20个，怎么吃？然后这是一碗小份的炒肝，然后先来尝一下。蘸一下吗？这个挺好吃的，脆脆的，然后没有任何奇怪的味道。但我其实我不太懂为什么他们俩很搭。炒肝就是蒜味特别浓，但味道是可以接受的，这种 OK 的。再来吃一个包子。我们走在路上，看到里头有好多猫猫呀，超级多！你看那下头。嗨！点了一杯咖啡。今天来的特别早，所以基本上没有什么人。现在是早上差不多10点钟左右，所以特别好的一点就这里的猫猫全部都是我的啦。这里大概一共有40多只猫，然后以美短偏多。我们在这里待着，感觉这家的猫特别粘人，会有猫冲到你身上往你脸上贴，那种感受是在自己家里没有体会过的。然后他们都很喜欢在这个窗户边上看外面的鸽子，这里特别安静，感觉好喜欢这种周末的时光呀。没有什么事，然后又能和我最喜欢的小动物在一起，我对小动物绝对是真爱。和猫猫玩了一上午，我们准备去吃饭啦。今天的午餐吃的日料，我们点了2个套餐，一个肥牛的套餐，一个是鹅肝的套餐。这2个套餐都配了一些沙拉，然后大福，还有一点点小菜。开动啦！いただきます。很肥腻的感觉，但是口感还是挺不错的。应该是肥美吗？很肥美的感觉，很肥美的感觉。
现在已经吃完午餐啦，吃的实在太饱了，我已经困了。小馒头，小馒头是哈尼的姐姐，她和哈尼是一个爸爸妈妈，但是不是一窝的。哎呦，她不干了。然后再给你们看一下我的冰冰，这是我们家的老大，冰冰，跟大家打个招呼，嗨。不愿意，叫你打个招呼怎么那么难呢？我们从南锣鼓巷回来啦，在逛的期间呢，我和我的朋友们进了一家那种卖耳钉的店，然后买了3副给你们看一下。3副是这个样子的，我特别想带给你们看一下。哎，小满满，妈妈在戴耳环。第一副是这样的，我觉得这个比较适合穿一个那种比较正式的小黑裙子呀，或者穿的比较时尚的时候可以这样戴。然后是这种金色的，我感觉效果还挺好的，挺提你的气质的。然后我们看下一副，这个感觉就戴一只也还挺好看的呢。哇哦，这个是不是特别夏天，很适合你去沙滩的时候穿，也是一个非常扎眼的一个装饰。你可以把衣服穿得简单一点，然后让它跳出来，就穿一个白色的吊带，然后配一个牛仔裤，再戴一个这个耳环，就很好看了。最后一副是一个基本款，就是一个那种水钻。然后我感觉这种特别好搭，就是你不管穿什么你都可以戴，而且不容易犯错，但是它会让你整个人显得很精致。我觉得这种百搭款其实也是每个女生都必备的。其实我还蛮喜欢这种的，我也有很多那种小小的珍珠呀，或者是这一类的那种，就是不是很夸张，但是你什么场合好像戴着都没有问题。可能我比较懒，所以我就老选这种很中立的款式。其实我那种大耳环不是很多，但是我觉得可以多尝试一些别的风格，然后让自己多变一点。你们喜欢吗？今天我们去尝试了传说中的豆汁，然后背着家里2只主子又去撸了40多只猫，逛吃一天以后还买到了喜欢的小东西。今天在北京的景区其实没有感受到平时那么拥挤的人潮，但是走进南锣鼓巷最里面，其实还是能看到很多人的。除了大家都戴着口罩，我都快忘记还有这个疫情的存在了。然后也希望疫情能够早点过去，就可以撒欢儿到处玩啦。拜拜，我是栀子。